好，那我们来讲怎么样用混音机产生效果，是效果音，麦克风对不对？好，麦克风我们先开，我们拿的是1号麦，已经打开了。好，那1号麦的音源on 也打开，我先把2号麦关掉。好，但是为了要让观众听到了我示范效果，所以我先把怎样现场喇叭打开。好，现场喇叭推出去，不要太大。1、2、3、4、5，好，这是我的声音，这是我的声音。好，那声音通常绿色这边最上面是什么？高音、中音、低音。人的声音通常是调整中音。好，我先把中音关掉，中音关掉。好，慢慢开，慢慢开，慢慢开。哎呦，太大声，慢慢开。这是中音。那有的人女生音频比较高，你就要稍微关一下高音。有的男生低音比较重，你要稍微关一下。好，那正常而言开一下中间，这样就好。这个就不用管。那这个黄色的这是压缩了声音也是声音效果的一种那正常我们是调中间的那你先不用管。那上面就是音量各轨的音量输入，那老师都已经调好了，也贴纸条了也贴纸条所以大概是这样。那蓝色的键是这个aux 不用管它了这是额外的音源的输入那这里白色的是什么？白色的是效果，白色是做效果的所以我们今天要讲的是效果。那红色的通常开在正中央了这个是左声道跟右声道的差别。那我们两边都要有，所以就是开在正中央，它两边都有。好，那我们现在把这一个白色的这个键白色的这是效果键音效的效果键，我们现在把它开到最大。好，我们先把它开最大，这里开最大。那白色的我们就找白色的白色在哪？白色在这边这一边这里也有一个白色的，好不好？好，那白色的这一个是我们的效果那效果你可以这里有24个东西可以选那我们现在是选24，对不对？那要怎么换呢？按一下旋转。旋转，那你就看上面的东西，你再去决定你要什么。好，我现在要10，那10，那声音呢？我要看到10的效果是什么？我稍微推出来一点点推出来一点点。那现在没有效果为什么？因为我们忘了一件事，是这个效果音，这个要输出。好，开按，这里有效果音推出去，1、2、3、4。有没有发现声音不太一样呢？5、6、7、8，好，那我现在换一下，不要10，13，好，13是什么？1、2、3、4，13是一点点 echo 而已啦我看到了。好，那我开12好了，12是 delay， 1、2、3、4，这是12。好大的效果那我这个可以控制效果的深度OK， 这样就是什么？这样就是声音的效果。那当然试完以后现场音就关掉了试完以后现场音就关掉了，这样了解了这样就了解。好，所以就是简单的讲，这个效果音要推开。很快的讲一次，原来的声音没有问题原来的 on 要开，麦克风的声音要开，然后上面这个我都开最大了但是可以调整白色这一个，然后这边的白色这个也是调整的，只是这里调整是所有的效果我们现在只有一个效果，所以是没有差。那这里有24个效果让你自己选。你要哪一个？按一下选择，按一下选择，选择好以后再按一下，确定要那个效果。好，那个效果，这里效果这一轨要推出去，按要打开，这样子出来的声音才会有效果。好，那监听的时候，当然这个是监听推出去，按打开，现场才会有监听的声音。那如果没有
正式录的时候是要关掉。那记得要正式录的时候，主输出一定要送出去，这里一定要按，不然上面就不会有声音。这样了解吗？1、2、3、4、5，1、2、3、4、5，OK， 哦，这样了解了哈。好，这是什么？这是在声音里面加上效果音的方法。